剪刀石头布啦，不过后面的版本我觉得实在太不方便了，干脆就输入什么，所以精简程式啊，用1234来代替。所以呢，改完之后的程式就类似像这样，就是直接输入啦，就是哎，不是这个版本，这个版本是刚刚那个版本。好，然后停一下，好，那执行的话，OK，好，这边的话1234来代替好了，这样会比较简单，OK，不然的话还要一个剪刀输入。你直接如果输入一，那表示我输入剪刀；二就是石头，布就是三，OK。然后四的话就离开，那这样更简单哈。所以如果我输剪刀的话，电脑出了石头，所以我输了一次。不过这个功能里面好还没加一个，就是计算你到底赢几次、输几次啦。啊，不过这个功能也许如果可以，你自己再加一下，如何把那个输赢的结果记录下来？哎，这个也是需要想想看。哦，不过如果你要记录的话，可能你需要一个串列哦，不然的话，你一个变数你要怎么去一个变数放进去啊，下一个再放进去，那就把它盖掉了。但是串列的话是可以一直串，啊，它有点像那个 Excel 里面 A 栏好了，A 栏就放一个，那再放下一个，再放下一个，一直把它往里面放就好了。哦，那用 list 会，那后面的章节刚好会讲到 list，那再来的话，比如输入二就是石头，啊，哎，平手，哦，输入布的话呢？哎，又平手。那输入四的话呢，就刚好离开，哎，退出游戏了。OK，那程式该如何撰写？哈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哦。首先的话呢，其实我本来的想法是去剪刀石头布里面抓那个字串，然后字串跟字串比。后来我发现好像字串跟字串比有点麻烦，因为我乱数出来的是一个数字，跟字串我要再转来转去。所以呢，最简单的方法，干脆直接用数字跟数字比较，会比较简单一些。所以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哦，我一样用 render，这应该没问题。然后再来是一个 list，这个 list 呢，剪刀石头布，那前面空下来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它零开始啊，所以 list 这部分其实最不容易理解，就是为什么要编号从零开始？那没办法，它的规则是这样，我们没办法改变它的规则，但是我们可以怎么样？丢一个空的给它，这个退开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哦，在这个 list 里面。一就是剪刀，二就是石头，三就布了，哎，这样就简单了，有没有？很好理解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一样哦，让它不断跑，直到它输入四为止，四就离开。所以呢，我可以先跑一个无穷回圈，哎，所以特别重要。游戏刚开始，如果让它不断玩的话，那你可以无穷回圈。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个 S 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是电脑出的题目，啊，电脑出什么，可以先让它乱出一下。所以呢，它出什么？从一到三，哎，有没有？剪刀石头，反正就一就是剪刀，二就是石头，三就是布。那我用一二三来代替剪刀，这样比较好理解了哈。那再来的话，我出什么？我出就是我一二三，四的话就离开。所以呢，我一样把它转成一个 int，变成一个数字。那接下来的话哈，当然呢，有几种情况我必须要去做的。第一个就防呆，如果呢，我输入了值哈。不是在这个 range 里面，就是说小，哎，不是大于一，或者是小于四之间，就是这个范围之内哦。我如果输入了其他的数字的话，那 print 输入错误啊，你不能输入这个除此以外的东西，你不要，就是说你不要输入一到四之间以外的数字哦。如果是的话，那会给它一个错误，请重新输入。OK。那第二种就是它输入的是什么呢？输入的是四的话，那就退出游戏，哦，那就直接 break 掉了。再来的话呢，哈，还有另外还有三种可能，就是到底是我赢，哦，还是我输，还是平手？所以呢，总共哦会有三种情况哦。那其实以前我有想很多种方法，但是最后发现呢，最简单的写法就是先怎么样？先判断什么呢？如果两个相等的话。那就是平手嘛，OK，最简单的，所以 print 什么呢？哎，电脑出了什么东西？什么有没有？把这个 list 里面的东西，然后呢，输入一个平手，OK。那什么状况哈？是那个我就是我使用者赢的状况呢？就是刚好什么？当我出了什么石头，然后呢，电脑出了剪刀，哎，我赢了。那他出什么？刚好就是，哎，我出了那个什么呢？我出。剪刀，他出布，啊，另外一种是我出布，他出什么？他出石头嘛，对，所以你可能要把这几种情况，
都找出来，所以其中有三种情况，有没有？啊，特别注意哦，中间这个地方用 and 哦，所以这边里面呢先连集，然后呢外面再交集哦。哎，如果你可以有里面连集，外面交集，哎，就可以把我们要的这三种情况先抓出来，那就判断出，哎，我电脑出这个，你赢了。那反之的话呢，也是一样哦，把这三种情况抓出来，然后中间加一个 or， 哎。这种写法是最简单，我在网络上可以查查看，剪刀石头布的写法其实还蛮多种的，哦啊，这种写法是最精简的，哦，然后呢，它就会出现呢，哈，哎，输赢的结果，那这样子的话，程式就完成了，没有别的了，没有了 ，OK 啊，当然你也可以把它改写啦，如果出就是剪刀石头，如果只能玩十次的话，那一样嘛，你可以把那个 for 圈写在这个，把 while 改成 for 围圈，啊，另外的话也可以想想看。如果呢输赢要记录下来的话，当他玩十次之后怎么样呢，告诉使用者说你玩了十次之后你赢几次你输几次平手几次，诶，这要怎么做呢？ OK， 所以可能这个功能，哦，也许你就慢慢加了，当然因为我们现在还没有讲到那个串列的使用方法，在下一个单元会讲到，所以呢也许，哦，你可以在后面那个第五个单元这个，啊，串列有没有找到串列里面的使用方法，有没有串列里面最常用到就是 append 啊， append 就是什么呢，把你要的东西串在那个串列的后面，它就会串串串串串，那你可以把那个输赢的结果串完之后再把它 total 加总起来，然后再一次输出，啊，告诉使用者说，哦，你赢几次输几次平手几次OK，啊，不过这个可能慢慢在串列部分讲完之后，啊，你可以再把功能加上去，啊，这样的话呢，哎，就可以更加的完备了，啊，另外如果说你要永久储存的话，可能需要再把它放到资料库里面，所以，啊，后面还会再讲到资料库 OK， 那按部就班啦，啊，如果这些都学会了，啊，其实真的还可以蛮 做蛮多东西出来的，工作上也都可以很好应用，哦，OK， 所以请各位呢试着把刚刚讲的这个那个剪刀石头布的程式，哦，稍微再做一下，啊，我又把那个精简，哦，其实这已经改版过很多次，改版再改版，啊，它的原始版本，哦，是从 Java 过来的，啊，这个游戏从 Java 那边过来的，哦，Java 里面也可以写，只是 Java 写出来的程式大概程式码比这个还多一倍吧，哦，因为很多东西要写，哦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剪刀石头布的程式，哦，这个练习，哦，那我们练习好几题，主要就是把前面等于是做一个总结综合练习啦，哦，包含乱数包含那个回圈，哦，所以回圈的性质慢慢各位越来越清楚了，哦，如果你要不断执行就用while回圈，如果要只执行几次那就 for 回圈，哦，那，啊，再来就是串列，啊，所以串列我们大家还没讲到，不过已经开始用它了，那目前大概就是先产生一个串列，可是如果你希望，啊，能够将来记录一些东西的话，那也许你还是用 append 的方法，啊，可以把资料暂时储存，那后面也许再增加那个就是结果的话，啊，可以再放在串列，那未来还可以再把串列的结果再写到资料库里面，啊